欸，我先实况这边一下，你们可继续。我这边会调，好，这边会调很小声。没关系啊，我在看如何打女王。Hello，大家好。今天要做一件非常疯狂的事情，就是因为哎，我问你们一件 事好情多人都问我为什么都不打 LO，你没有用魔力与吸取，因为我真然的非后常打就是死。不擅长对就是这啊，种游戏，就是即时对战，魔力，因为你是不是很少？我是一个手速你非是常觉得慢玩的人。其他人会太可就是怕了，所以把我你就是杀都死，一然后次你都就不不敢，玩了？而且就是不会吧？那为什么做一每些次就是看有起别来人就说要是教我，然后就到最后他们教我教到一半，然后都会突然生气，没有天赋有我用就的觉东得好西，烦，为什那么是因就是为你大是家杀死灰都要姑对娘我的生魔气，力，然后我之后就都不敢玩这个游戏，那然后就今因为天你选这个，然后我终们于要展就开把你新的尝试，也不用物品，然后把怪打死，我他们们就说可以他们再要重就新是开认始真的回教复，不我，是人版让回我就是家，突破这个难。不是，是回变得很快，原本可能我妈要的以一示个证明，就是我真的一是个新战手。斗力啊，我真的没有开新的账号，不知对，道，我的不会 ID 是啊。这个 ULU，就我的等不级是会啊，二我等，本来好像有配回魔，就就是是是把一怪个杀掉完之后，全你会新。发现忽然变回很快。我那没我们有再用怪分，对，杀掉，要等我我没们有，一下。都会比较快。我没有杀掉，我还在打的时候，我的魔会突然开始爆。对，啊，很可是奇我不怪知哈。道是我的那个熔岩混沌配那个偷魔的效果还是怎样，我不知道。对啊，你我也当是，当位啊？感觉很对，奇怪的东西。他昨天睡你家是不是？哦，对啊，他早上我要去上课，他问在我等说我你们怎的么时了，候，然后我就就先讲来了一句，猫空跟听猫。个歌好请了。问青春谱可以通宵？没有，他那个10点有是夜凌唱晨啊？的啊，青他那个春到没有凌夜晨唱凌不晨，是吗？没有，他到凌晨到几点就关了。昨天你跟我说他唱到早上啊。就是你好像是跟他预约，你可以跟他约，然后那个老板是有人约他才开门，好像是这样。你是说半夜哦？就是他要有客人，他才会去。对，不然他平常有时候门对，是关起来因为那个老板他就很奇怪，因为你知道之前有一次哇，就嗨跟，嗨！哦，这么紧。反正就那个老板就很神秘，就有一次就是我跟雨信两单还有总一吧，就我们去，然后那个老板不是人家都说他个性很奇怪嘛，然后后来然后那我忘记我们是不知道是谁这样很雨信吧，然后他就那老板好像就喜欢整眉哦。然后他还在那边说什么你要再来呀、啊，姑娘姐姐哦，就一个啊，那我们就是，就很好笑啊，真的那种真的就是这别种人感，在问我们是要打什么，都打。我觉得他应该不太想打那一场，哎，刚刚讲那个就就当算不了，知道了不啦，知道，没有啊，刚刚对讲啊，什么？就听听就好，因刚为没有讲他什其么，实刚没有他讲其实话啊。因为昨天。昨天我发那个凌晨我发那个动态之后，他马上私信给我，没他有马啊，上刚，私信我说你是在说我吗？然你后现在我实当况怎下么我当样？下我当下我在犹豫要不要爆炸。现在实况，我开实况了哦。不是，只是吴世杰为什么不进来？为什么你要退出？因为他因为我断断线，线，我断线。那我们这个团就要重开了，不然要不到吴世杰啊。哦，会是啊，吗？我会跳这出样去吗？啊。啊？不很会紧吧？张他哎，自己很跳，紧他自己张哎。哦，对对对，不我行，要打什重么？开。你们跟我介绍一下。就刚刚那个正规啊，然后我跟你一对一啊。别这样啊！我现在怎样？我要退出。对，你按叉叉，他重来。好紧张！干！我丢手。我12点就不能再吃东西了。啊？为什么？对，你要好恐你要怖。抽血。正常的你不会吃哦。然后一个你要药，抽血？干嘛要抽吃血？脂肪肝。我上个月要回去检查一次啊。是哦。嗯。如何加入？刚很微弱的声音，请加。少一个啊，那我真鬼加我，没有看到你啊？上来哎，看到你了。你看，我看，哎，你给我权限，我看我这什没么？有权限，反正他就有问我啦，然后反正我就跟他讲说不是他的，对。但没有权限。可是我有问他说，我问他说你是有干了什么鸟事情，是以为我在说你。我问他这一句话，小梅实况不是开了吗？开没差，他现在是用手，这他两现个在是是，认识的还不认识的？他现在是用手机看。路人，不要不要，踢掉踢掉，不要啊！星空下的小孩，我顶。哎，为什么我们现在只有3个？猫光还没进哦。那随便他抓一缺一个。
你看看你那边有没有那个什么？我这边没什么好友。哎，有我找。你也会有好友啊？谢谢你。现在要抓了两个跟他一样的进来，那我们就不用打。看，给他们两个去对线就好了。人家谁都不能杀。哎，弱惨了。再上一下 POE， 打一张图。那看到你还是跟他说：“我要杀你喽！”等一下啊、哦，我要打图，打必打啦！你不是要那个吗？啊？不是要那个？LOL， 我已经在里面，我已经咬好了。钱包公，你有看到？对，我要那罐水，没关系啊，等一下再上就好了。我要怎么邀请他？先跟他实况，因为我要试那罐水到底真的有那么好用啊。是邀请加入？拿弓箭可以格挡。对，邀请他。你交不加入聊天室吗？是什么？要不然你就要加，你把他 ID 打我上了、哦，嗯，没有了，我上了、哦。好，然后邀谁？先邀猫公，他、啊、进来了吗？加兵不加糖，是这个人吗？对，看你的金牌、欸，强者啊！没看到邀请啊？有来了，这是实况那一个吗？这是谁啊？对，这是弟弟。啊？什么弟弟？啊，开始了，是我朋友。就是那边有一群，然后都是弟弟，我统称叫他们弟弟。为什么你要把自己感觉好很老？我们是打什么啊？我听看我们打什么。是打什么？就正规啊，然后看你要不要一个江沟啊，每个人自己一路啊。嗯。那我走哪一路？但是跟我一样走中，你不是只会玩摩根呐、啊？快点啊，你们！我听鬼教他这样。你们赶快选吧。要虐我？你玩哪一路都很长。不对啊，你也不是不 AD 的吗？嗯，我不太会 AD 欸，不然不要 jungle 好不好？梦瑶有 AD 啊，不要 jungle 好不好？靠，我都，他锁了是不是？他锁定了啊，我锁。那你可以走上吗？我可以啊，我可以啊。那我们不要 jungle 好不好？可以啊 ，OK 啊，那就是 support， 那我打 support， 那我 AD 啊，就我是 support， 那谁在我对面？我，一定要吗？不然呢、欸？我正常都走中，你问梦瑶就知道了、啊。啊！我忘记买凯特琳的猎者了。我的声音是正常，就是正常。实况大家，我麦的声音是正常。问你正常不正常？非常的不正常，很吵。我没有问你们，好紧张。当屁哦！哎，你们那边谁上路啊？嗯，对，梦瑶。你是写快选啊？我是写 AD。今天我都可以，你开心就好。你用顺手比较重要。时间到了，时间到了，糟糕。燕燕不选了，尴、尬。我选成艾希干。没差了，没差了。开心场啊！大兵剑，有一只小。为什么他会帮我选艾希啊？希望出现了，我又被笑了啦！哎，好紧张哦。等一下，我一开始买什么？我一开始买什么？欸欸、希望在你，但是帮我问一下，希望因为我没在 POE， 那个希望那个拿弓箭可以格挡吗？希望拿弓箭，他应该听得到吧？对啊，我就是要问他，那弓箭可不可以隔？好吧，我艾希 support 哈，我也没玩过，会怎样不晓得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我一开始买什么？买那个蓝水晶。干他妈梦瑶上，早知道我去跟他玩了。为什么？哎、欸，好，你跟他同队，哎、欸，可以、欸。我可以邀我那个、欸那個、嘉宾吗？我是跟 DK 啊。啊，不是靠北，我忘了 DK 是上路，不好意思。嗯哎、欸，那不错哎、欸，那梦瑶你去打小梅，我去打 DK 好了，也不错。啊，梦瑶我比较没压力，他可以拉我的炮台过去打他。不好，你放屁啊！雷文打摩根了没压力、欸？那我邀我那个朋友进来。两个 AD， 现在、啊啊、是怎样？我就没选到、啊。所以等一下要重去，对，所以等一下是要重来吗？没有了，没有，就直接打开心打了啦。我听鬼，你给我滚！哈哈哈！打快一点好不好？布林克是要换吗？不用换了，可以打快一点吗？我不想玩艾希 support。哎，达瑞斯把拉过去，我汉莫定格就是了。support 屁呀！你给我滚啊！你就用大绝帮真的跟我对路，我下次上去我一定压爆。艾希 support 也很屌哎、欸，你可以在那边拿很缓，能缓到很强哎。那我出坦好好不好？我想，我跟你讲，你一开始一样可以出跳绳。哎、欸，就是报道、啊。我们这里都全都妹子，只有一只外星人跟一个男人。我现在发现，哎、欸，希望说上装备上面有血都可以。哎、欸，我哦，我第一个就要买多兰吗？
多兰跟那个哪一个会比较好？看达瑞，达瑞如果你尾钉很准，你要买多兰什么？多兰剑，多兰多兰剑。没有，如果你尾钉很准，你可以买多兰剑。多兰之棍怎么办？我买了。但你要走出去了。而且我还没选到那个。我尾钉很不准啊，我还没选到。你滚！好丑啊！哎、欸，好可爱的脑头哦！以前比较可爱、欸。哎、欸，小梅，你的实况卡住了、欸。哪里卡住了？你卡在选角画面啊？它要慢一点吧？哦，它好像会延迟。会延迟啊？它延迟，我觉得它你实况实况一定会延迟，不然人家就爆你怎么打啦、啊？它会爆对面的路。没有它啊，小梅，你的 LOL 是不是全萤幕？没有，没有全萤幕。那我就不知道。不能全萤幕、啊。要那个无边界啊！我又忘记拿东西了 ，fuck you！ 你要不要先回去？你是不是忘记买视频了？没有，我忘记拿免费眼。等一下，所以是没有江狗？没有，没有江狗。有啦，有我啦，我会去帮梦瑶。我很烂的，我会怕。干怕屁怕、啊！怎么我才怕吧？你们都不要给我在那边讲。哇，小梅现在画面是黑的。好了，我调好了。大家稍等一下啊！不要，我不想等。拜托你们走向留情。我看到了，看到。张梦瑶，不要。好，张梦瑶，不要。我讲干嘛？中路不是我。哎、欸，我们来跳舞，达瑞斯。白痴啊！比较准。干，汉默丁格这样头转，他妈头不会磨破，我跟你信。脑子都喷出来了。他有脑。我们尾兵叫好不好，梦瑶？啊，哦好啊。张梦瑶离我远，哎、欸，不是，为什么是你啊？不是张梦瑶吗？从一直以来都不是我。骗人啊！你走开啊！走开了。你什么时候开始打？你远一点。随便了。你那是什么东西、啊？那就正常。还、啊、要正常哦，好吧。哎、欸，你为什么要这么残忍？我残忍个头啦、啊！那不是我，那炮台自己会打人啊。哎呦！那我要拿你的炮台干。很烦啊！好好玩啊、哦！好了好了，不闹你。等下我就。欸、对不起啊，你也不要这样。哎、欸，你真的很烦啊！我的炮台自己会打人。你先上二，不公平的。没有啊，我打死你，我才上二嘞。哎，我回来，哎呦，干完了。再找一个人就可以五五了，好吧？哎，看。其实我刚刚十分钟我就到家了。不会吧？我只是没上来而已。那、欸、吐痰我都已经走到前面，你还可以吐不动，你真的也真的好好玩。哎呀，没拉到。对你，我真的很紧张，没办法。你走开啊！哎、欸，你这个真的很……但我还空转。哎、欸，我不要走中了啦！炮台这球会打人又怪我，你可以把它打掉啊。打不掉。哎呦，下路双惨哎！我觉得这样不公平。哦，我们下路已经输爆了。欸、不要不要不要，拜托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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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那我们会输哦。拜托不要了。哎、欸，没抹哎、欸，靠呀！你看还敢回来浪哎、欸？拼一下。哥、啊。这样会输哦，你们。哦嘛，因为我对你啊，我干你神经病啊！他们就让你肥到爆，待会来杀我就好了。我现在已经算轻松完了、欸，不然老子去压你了。那血量如此的诱惑，那你们还很久吗？很快、欸。那、啊、我想先去洗澡。OK， 你不要睡着就好。不会啊，这难讲。不了兵。刚看完十步感的影片啊，考完十步感的影片，考完了，干你！来看你都没磨了，压迫了啦。哎干！我先去洗澡。看，各种诱惑。